最近的空气都很肮脏哎，烟雾很多，烟霾又在袭击我们了。所以老规矩就是要戴口罩，还有就是多喝水啊，保护我们的肺部。在这边呢，就想要跟大家介绍这个我们的虎乳汁。虎乳汁呢，它是这个虎乳灵脂，也帮助补肺呀。如果你是在外工作，在outdoor的地方做工的话，经常会有咳嗽啊、鼻子敏感啊、喉咙痒痒啊，或者是经常生病的朋友都是可以服用我们的虎乳汁的。因为虎乳汁本身就是可以帮助补我们肺部，减少这一些的症状。如果你是有咳嗽、伤风、鼻子敏感等等的这些症状的话呢，都可以来服用我们的虎乳汁。它是这样子一包包的，然后很方便携带，然后也很方便服用，还是直接撕开就可以喝了咯。就这样子撕开，它是一体装的。就是这样子，一天一包就可以改善我们的肺部，还有减轻这些症状了。然后再来呢，就是我们的 Immuno 它是可以增强我们的免疫力的，所以免疫力高的话呢，就不会那么容易生病，然后得到一些感染啊，还是什么疾病的。然后可以这样子，一天就是一包 Immuno 跟一包虎乳汁就可以咯。想了解更多关于这个，可以马上来联系我，很快啦。